7遍大悲咒，孩子严重的咳嗽感冒好了，感恩佛法。前天晚上大约10点钟，同修小孩突然一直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咳嗽，上半夜也一直咳嗽，没能入睡。当时就想小孩严重感冒咳嗽，夜里也没能睡好，明早打个电话给幼儿园请假吧，让小孩在家休息。早上同修做功课时也听到小孩一直咳嗽，于是他给小孩念7遍大悲咒，求观世音菩萨妈妈帮助小孩某某某治感冒咳嗽病，让小孩回幼儿园读书，他也有更多时间念经做功德。念完不久，小孩醒了，也没打喷嚏，也不那么咳嗽了，整个人非常精神。他问小孩去读书还是在家休息，小孩说菩萨帮我把病治好了，我要去读书呢。想起没学佛前，小孩每次感冒咳嗽都要吃几天的药才好些，心里很感恩菩萨妈妈，大悲咒太有能量，太灵验了。建议师兄们，小孩有小病小痛，看医生吃药同时，也给小孩念些大悲咒，让菩萨加持，病自然更快治愈。分享中如有不如理不如法的地方，请观世音菩萨和护法神原谅，请师父指正。像一般的情况是这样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实际上只要好好的求菩萨保佑，菩萨一定会加持你的，明白了吗？应该有信心，自己是心里干净，你只要你心里干净，你只要一求菩萨，求什么就灵什么。像他这种情况就是表明他求什么就灵什么。好，感恩师